先写撇，再写横着勾，横着弯钩，向上提，顿完之后向左下方斜的，然后再拐过来要平，向右上方。这间距要小，出头要短，这要往左下方斜，要细。这拐过来要平，要粗。这边注意要出头要长一点。胜，这个数要短一点。两个数长的越有点变化，横变成提，由粗到细，口到梯形，上宽下窄，上面空间大，往下面靠。竖画在横画中间，最后一个横画略微长一点。至于这个口，往中间斜的竖画，这是往右边斜。横，这横的间距基本相等，下面的横画要长短要上。先写竖画，再写这个横，横要短，下面这个横要长一点。竖画是在横画中间，这个横画左低右高，由轻到重，要比上面这个横要长。从三字头先写竖画，这个竖要长。竖折，这个竖画要最短，竖画向左下方斜，山不要写太大。我们看一下点对着那个竖的下方，横钩，横要稍微细一点，提按勾过来。下面这两个横画尽量往上面靠，给它紧凑一点。竖钩在这个下方的中间偏右一点点，不要在正下方。竖钩不要写太高，要写的短一点。两点尽量往中间靠，往上面靠，横笔间距基本相等，八个头要覆盖住。